亲爱的同学们，你们好！我是北京航空航天大学实验学校小学部的张老师。这节课我们一起来学习口语交际，用多大的声音？同学们，我们每天都要开口说话，那什么时候我们要大声说话？什么时候要小声说话呢？你们看，1年级1班正在举行讲故事比赛，东东正站在讲台上给大家讲故事呢。那东东给大家讲故事的时候，声音需要多大呢？老师，东东的声音一定是很大的，因为他要让所有同学都能听到他讲的故事是什么。当我们给全班同学讲故事的时候，声音要洪亮，要让坐在教室最后面的同学也能听清楚。所以，东东在教室里给同学们讲故事的时候，声音要大。快来看，东东又来到了哪里呢？东东来到了老师的办公室。东东在说什么呢？谁来读读东东说的话？老师，我在教室里捡到一块橡皮。老师正在办公室办公，东东走了进来。他会怎样和老师说呢？我们一起来听听。老师，我在教室里捡到一块橡皮。你们觉得东东和老师说话的声音合适吗？你想对东东说什么呢？东东在办公室说话声音不能太大，因为办公室是老师办公的场所，需要保持安静。东东，你进入老师办公室，说话声音要小一点，因为办公室里可能有别的老师在备课，声音太大会打扰到其他老师。大家都知道，进入办公室和老师交流时，声音要小一点。那声音小到什么程度合适呢？我觉得声音小到能让老师听清楚就可以了。听了你们的建议，东东明白该怎么做了。我们这次在听听东东和老师说话的时候，声音合适吗？报告，请进。张老师您好，我在教室里捡到一块橡皮。你在教室什么地方捡到的？我在第1组和第2组中间的过道上捡到的。好的，一会儿上课的时候我问问同学们。谢谢你。不用谢，老师再见。再见。同学们，你们觉得这次东东说话的音量合适吗？我觉得这次东东和老师说话的音量比较合适，他能用小声跟老师交流，这样不会影响其他老师办公。我觉得东东很有礼貌，他来到老师的办公室，还注意先喊报告。他说话的声音不大，但能让老师听清楚。是的，这次东东进入办公室和老师说话时，声音很小。东东做的可真棒。请同学们看这幅图，东东又来到了哪里呢？我觉得东东来到了学校的图书馆。你从哪里看出来的？我看到书架上有很多图书，有一个小女孩正坐在那里看书呢。除了是学校的图书馆，还有可能是哪里呢？老师，我觉得还有可能是少年宫的图书阅览室。是的，也有可能是书店的阅览区。同学们，你们看看这个泡泡里面写着什么呢？泡泡里写着：“请问这里有人吗？”同学们，原来东东想看看这个座位有没有人，他想坐在这里看书。你们看，这面墙上还写着一个字，你们认识这个字吗？老师，这个字念“静”。除了在图书馆、阅览室我们见到过这个字，你还在什么地方见到过这个字呢？我还在医院的走廊里看到过这个字。我还知道有的地方是用图标的方式表示安静的。你真是一个善于观察的孩子。当我们看到“静”这个字时，我们该怎么做呢？
老师，当看到这个字时，我们应该尽量保持安静。如果必须要说话，声音要特别小，只用对方能听得见就可以了。同学们，你们都认为在图书馆里与人交流时，声音要小一点。下面我们来听听东东和这位女同学的对话吧。同学你好，请问这里有人吗？这里没有人。我能坐在这里看书吗？可以。好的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同学们，你们觉得这2位同学说话的音量合适吗？我觉得他们的音量控制得很好，他们都是小声交流，这样不会打扰别人看书。是的，这2位同学都知道进入图书馆后说话的声音要小一点，他们做的可真棒。相信你们在进入图书馆阅览室时也会这样做。同学们，请你们和家长一起演一演到图书馆找座位的情景，相信你能和东东做的一样棒。通过对上面情景的学习和讨论，相信大家对在不同场合下该用多大的声音来交流有了一定的了解。我们知道了，有时候要大声说话，有时候要小声说话。下面我们再来看几个情景，我们一起来判断一下，是需要大声说话呢，还是需要小声说话？如果需要小声说话，请你做一个这样的手势；如果需要大声说话，请你做一个这样的手势。同学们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先来看第1个情景。公交车上，明明向坐在前面的婷婷询问问题。你的判断是？你判断对了吗？为什么在公交车上说话声音要小一点呢？因为公交车是公共场所，上车后要自觉保持安静。如果要说话，声音也不能太大，不能影响到别人。我们要做一个文明的乘客。是的，当我们乘坐公共交通工具时，尽量保持安静。如果需要说话，声音也要小一点，不要影响到其他人。我们再来看第2个情景。升国旗后，少先队员玲玲在进行国旗下讲话，请你来判断，为什么进行国旗下讲话声音需要大一点呢？因为在进行国旗下讲话时，声音大一点，能让所有的老师和同学听得更清楚。当我们在公众场合下发言时，声音要洪亮，这样既能让听众听得更清楚，也能充分展现出我们的风采。我们再来看第3个情景。电影已经开演了，航航和妈妈才赶到影院。他在向检票员阿姨询问座位。为什么询问座位时声音要小一点呢？电影院是一个需要安静的场所，电影已经开演了，向检票员询问座位时，声音要小一点，不能影响周围的人看电影。我们去看电影时，尽量做到不迟到。如果需要询问座位，声音也要小一点，不要影响其他观众。我们再来看最后一个情景。元旦联欢会上，丁丁和鹏鹏在表演相声，请你做出判断。为什么表演相声的时候声音要大一点呢？在联欢会上表演相声，要让所有的观众都能够听清楚说了什么，所以声音要大一点。在联欢会上表演相声，声音要清晰洪亮，这样观众听得才能更清楚，表演效果才会更好。同学们，相信你们都能对以上的这些情景做出正确的判断。下面我们再来进行几个情景模拟，请你看一看，在以下的场合下，
我们该用多大的声音说话？先来看第一个情景，乐乐到医院看望爷爷。乐乐该用多大的声音和爷爷说话呢？我们一起来听一听。爷爷，我来看您了。听爸爸说，您这2天恢复得不错，也能吃一点东西了。爷爷，您要好好休息，祝您早日康复。你们觉得乐乐说话的音量合适吗？乐乐到医院去看望爷爷。医院是一个需要安静的场所，那里有很多病人需要休息。乐乐说话的声音很小，我觉得这样的音量在医院是合适的。我觉得乐乐说话的声音轻轻的，能让爷爷听得清楚，还不打扰别的病人休息。乐乐用这样的音量说话是合适的。是啊，乐乐可真是一个懂事的孩子。他到医院看望爷爷，能够根据场合合理的选择音量。乐乐做得真棒。你们看，丽丽正在教奶奶折纸，奶奶的耳朵有点背，听不清楚声音。丽丽会怎样和奶奶说呢？奶奶，您先把这个正方形的对角对折一下。丽丽，你的声音有点小，奶奶听不清楚。奶奶，您先把这个正方形的对角对折一下。丽丽啊，奶奶耳朵不好，你再大点声儿。奶奶，您学着我的样子，先把正方形的2组对角对折，然后展开，再把几个角往中间挤，捏成一个大三角。这次你说的我都听清楚了，谢谢我的乖孙女儿。你们觉得丽丽和奶奶说话的音量合适吗？老师，丽丽第一次说话的声音有点小，奶奶听不清楚。后来丽丽说话的声音变大了，奶奶就听清楚了。我觉得丽丽能够根据奶奶听的情况，及时将说话的音量做出调整。丽丽很聪明，对奶奶也很有耐心。是的，丽丽能够根据奶奶听的情况，及时调大音量。她可真是一个贴心懂事的孩子呀。同学们，你们看，浩浩的妹妹在睡午觉，浩浩和他的好朋友莹莹正在搭积木。他们说话的时候，声音合适吗？你别把这块积木放到上面，这样房子很容易倒掉。不行，不行，你不能把它拿走，我要给房子做个屋顶。那你拿一个小点的积木放到上面做屋顶吧。好吧，听你的。你们觉得浩浩和莹莹说话的音量合适吗？老师，他们说话的声音太大了，这样会吵醒妹妹的。他们如果要交流，也尽量用最小的声音交流。听了你们的建议，浩浩和莹莹在说话的时候，音量是这样的。莹莹，你搭的这个房子真漂亮，谢谢。我也来搭个大城堡。好的，我可以帮你一起搭。同学们，这次浩浩和莹莹说话的音量可以吗？这次他们说话的声音很小，应该不会吵到妹妹，这样的音量是合适的。同学们，生活中还有很多不同的场合，需要我们用不同的音量与人交流。你们还能想到哪些场合要大声说话，哪些场合要小声说话呢？老师，我知道，当我们到饭店吃饭时，说话的声音要小一点，不要影响周围人就餐。我知道，在体育课上喊口令的声音要大一点，这样能让所有的同学听清口令。你们都是善于观察的孩子，说得非常好。同学们，这节口语交际课你有哪些收获呢？我知道了，和别人说话时要根据不同的场合用合适的音量。我的收获很多，我知道说话的时候要根据场合和说话的对象去调控自己的音量，有的时候声音要大，有的时候声音要小。你们都是善于学习、善于发现的孩子。
通过这节课的学习，相信你们在和别人交流时，都能根据不同的场合和谈话的对象，合理调控音量的大小。这既是一种交际礼仪，也是一种必备的交往能力。同学们，课后请你把这节课所学的知识分享给你的家人听。相信你们都能成为一名文明的小公民，有心的交流者。同学们，这节课就上到这里，同学们再见。